般来说，封锁战都是一项十分磨人的战斗，不光是物资，还磨心理，就像投名状里的苏州攻防战，两边都疲惫不堪，最后还是刘德华扮演的二虎去劝降，才让最后太平军绷不住投降。当然后面杀将那个只是把历史还原了一下，那个自杀的太平军将领应该是历史上被叛徒所杀的谭绍光。苏州杀将背后也有李鸿章，不相信能叛将的太平军不会再次箭手，不仅有箭手章，还有厕所。相对陆地封锁战，海上封锁日子更为痛苦，尤其是在风帆战舰时代。曾经有个笑话，一个法国人看见英国战舰上人特别多，就问他们，你们的船上怎么这么多人，居住性怎么保证？英国人回答，他们是水手不是人。实际上在当时衣食住行各方面，水手除了勉强能保证热量外，吃的像翔，而上厕所也是各大问题，再加上人挤人，一旦发生疫病很容易相互传染。翻船船手镂空的位置不是海盗让你跳的踏板，而是水手厕所。1726年英国和西班牙发生战争，英国人派遣一支由20艘帆船组成的舰队前往西印度群岛拦截西班牙宝船，切断西班牙的经济来源，其中就包括现在属于巴拿马的波托贝拉港。英国人派出弗朗西斯霍希尔少将带领20艘包括三等战列舰在内的舰队去阻击西班牙人的宝船，船队霍希尔舰队名单，霍希尔舰队被命令只要拦截出港的西班牙舰队，但并不需要主动攻击西班牙港口，霍希尔也就没有带队进攻，而是在温热的中美洲停了下来。霍希尔的船并不很大，以其旗舰布拉达号为例，这艘70炮的三等战列舰需要300多名水兵才能操纵，但是这艘船只是一艘45米多长的小船，舰上居住性能十分悲催，而舰队4700多人的生活起居都颇为局促。翻船上的厕所，霍希尔舰队在高温高湿闷热的情况下海，赶上当地海水流速较低，每天5000余人的便尿都直接排到海水中，不能及时散去，所以滋生蚊虫更为严峻。很快舰队开始大量流行黄热病，包括霍希尔在内4000余人患病，舰队不得不离去，前往英国人占领的港口临时捕捉一批地痞流氓充当水手，再返回波托贝拉港。黄热病病菌由于海流较弱，当地风也不大，再加上帆船时代前横位置的镂空木板空间多被用于厕所，所以不少船只的舰手向上都淋着船员的排泄物，而舰尾的军官厕所使用直通海峡坐便器的军官也能感受到海风吹拂我裤裆的黛玉模型。高手制作的帆船舰长厕所模型在恶屎黄汤中漂流了几个月之后，霍希尔舰队在一炮未开的状态下崩溃，尽管及时补充了大量水手。那个时代的海军陆战队最重要的作用是镇压舰上从监狱里抓来的水手造反，还是战斗力骤降，霍希尔本人也得黄热病死去，死后在舰上存放了4个月才运走，估计那尸体即便是有了防腐措施也相当壮观。胜利号的军官餐厅后面那个棕色的小房子就是司令官专用厕所，据称这支4700多人的舰队因为卫生条件不良黄热病横生，最终死亡4000余人，英国人自称是3000人，阵亡率 85%。 但是西班牙人也并不想与霍希尔的舰队交战，霍希尔死后将指挥权交给爱德华霍普森，但是这位也在1728年5月8日黄热病死亡，指挥权转交给爱德华圣罗，但是这位也在1729年死于黄热病。爱德华霍普森1739年爱德华伯农少将仅使用6艘舰艇就最终攻克了波托贝拉港，前后差异之大让英国诗人查理格罗伯写作了诗篇《霍希尔的幽灵》来黑这位缺乏主动进攻意识还害死了几千水手的将领。不过以当时帆船上的生活水平，水手死亡率高还真是不奇怪。《霍希尔的幽灵》一文，一名游客在试用老帆船上的马桶。